日前凭借新作品重回媒体视线的孙红雷现身机场大玩色块拼接，头戴一顶深红色爵士帽，身穿蓝紫色 T 恤，下身穿着亮白色的宽松裤衩，腰上还系着一件绿色外套，灰黄蓝白绿的搭配想不醒目都难。比起明星们黑超黑帽的影帝着装，孙红雷当天可谓是低调中带着高调，高调中露着闷骚。当天孙红雷戴着大口罩做掩护，然而遮住了脸却遮不住肚腩。人到中年的孙红雷如今已经是大肚翩翩，不过孙红雷似乎对自己的着装相当满意，一路昂首挺胸帅气地走出机场。走出机场后，接机座驾早已在此等候，孙红雷以帅气的身姿登上座驾。腾讯娱乐独家报道。